的球队。大家好，我是郑磊芬，今天我要讲的题目是我的宠物，我有一只宠物，那就是小白。小白有白色的毛发，小白有尖利的牙，小白有尖利的牙齿，小白喜欢吃骨头，小白很可爱。晚上它会看门，小白爱汪汪叫，也爱摇尾巴。晚上它会看门，我喜欢我的小白，小白一样喜欢我。谢谢大家。Thank you, Chloe, and I get